然后缝完就倒车。我这个错乱了，我就看着你。好，没关系，反正结束了，然后就发，然后谢谢你。好，这个是写的很潇洒。可以啦，血还在。你看我当刚刚缝是哪一条？就跟你说我一块布啊，你都看不懂啊。应该是要有啊，我都有那个。哇，这个刀可以把你手切下来。说那超重，那怎么那么厉害？他剪刀超大把，剪线的、啊。对啊，他怎么那么大把？哇，那超厉害，那超好用哎、欸。还可以剪布吗？哎、欸，这超帅、欸！我看他的新玩具。这超帅、欸！我靠！你们慢慢玩，我有恐惧症。怎样啦，你手根本伸不进去啦。真的吗？你手没有那么粗。哦，太好了。你在攻下回。看来你也是古老的时候可以把手传烂。还要脚踩。对啊。要踩下面的一块板。对啊，那你们的电呢？电呢？ USB 哦。还有这个、啊。就两种吗？直接插。插哦，它不是 USB。叫阿嬷来用啊，阿嬷，阿嬷。阿嬷问号。阿嬷没有用过这种。那还不叫阿嬷来玩？新玩这样吗？你们把你不是要折起来玩？对，还是你只要它有点厚，你就缝一条线就好，反正你也没有要干嘛。对啊，我也没有要干嘛。可以这样吗？对啊。那你要压脚要缝起来。对啊。漂亮，你是要从外面开始吗？什么意思？就是从，你说从像是这样子吗？从这个外面开始嘛，然后就慢慢推进去嘛，还是已经从这里上面开始？那这样前面那一段就没有东西了，就还是其实我也不知道，我没有研究过。什么意思？不是啊，你这样从中间开始的意思啊？那你前面为什么要有？我也不知道啊。什么意思？是要有头有尾。你那看来要用脚踩比较不会错乱。那你就踏这个、啊。打开，打开。这个踏板轻到我觉得它会起飞。那你用完想接踏板是不是？你接啊，你接啊。啊、你要用完、啊、了，我要把电插回去。好了，搞定。哇塞！这样是有在做事的吗？哦，有，好，感受出来还有在做事。那他有压力吗？啊？嗯，啊，现在线多好进去，不流。没有，你直接抽出来就好了。线到哪里去？你就用这个，你是。这个是。哦，这是下面那一条。啊，那上面的又不见了。它要上去的。哦，它这个。你可不可以抽它、啊？你要抽什么？让它被打劫啊！这个是什么？这不是？看起来又像吃水果。你说那个？它这是断掉还是它原本长这样？应该是原本长这样吧，里面又没东西。它可能真的只是勾线的。我不知道啊，那像水果叉、欸。又要喘气，眼睛脱窗。你在穿什么东西？看不到啊！你穿，我眼睛烂掉。可能是你眼镜度数太深了。哦，太深了，说近视直接远视。啊！我怎么感觉靠把这个头戳烂了？你要用银色的那个吗？银色的头是不是比较小的？这个头，它的头好像比较细。
提供漂亮。这样我怎么知道我？下回。所以正常是长这样吗？我不知道，就头。衣服就长这样。然后跟尾，它理论上，它理论上应该要重，要那个吧。要重叠吗？像这样就有点重叠了。那可能是你手歪了。这样没有重叠，是不是还是拉得开？还是其实没差？应该没什么差了，开了再说。现在只有一块布啊，我也不知道到底有没有用。再一块。再一块。不要。双臂的布。那你可以缝这个边啊。太帅了吧！就会有超长的一块布。那你要玩踏板吗？踏板脱离。哦，没擦鞋，没擦。那我可以把你手搓烂。哇！是水果擦。哦，那我可以缝超级无敌边边这样子。挑战最边边。要不要把它玩坏？挑战太多线头了啦。挑战边边缝纫。线头满天飞。啊、这个有压力的吗？这个踏板有压力的吗？它要踩有点下去，还是它只有一定的速度？我没玩过。哇，怎么要踩那么下去？它要踩很下面。要踩，但它会立刻停下来。我很前面。前面没有，它就是比较效率比较快。没有，这是一号的速度。下回。好的，搞定。你把手挑了。哦。踏板不用拔，没差。我要把线头拔掉。你要把针拔下来是吧？我要把针凹断，难怪他要付给那么多针。就是你要把针拔掉。哇！线，哇，线看起来有点少。真的耶，超帅的耶。线看起来超少。这边是缝超边边的，它已经快烂掉了。我觉得。